Hello， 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张旭。今天我们所在的现场呢，是这次的2023的 EMPA 展以及台湾国际智慧移动展，也就是所谓 e-mobility 展区。那这次呢 ，Toyota 的国内总代理人和泰汽车也参展了，他们除了带来一些，包含像是他们的 iRent 啊等等一些周边的，还有他们的 MAS 的等等企业的一些展出之外呢，最重要的就是今天在这个展区首次对外公开展出的第二代的 Toyota Mirai。和泰汽车也是先行公布说，他们会专案的租赁引进给国内的气体工业厂商联华林德进行，包含加氢站的基础建设，还有配合车辆的这样一个试运行。那 Mirai 呢，它就是一款氢燃料的电池车。氢燃料电池车的原理是什么呢？我简单跟大家解释一下，它其实就是一个反向电解的原理。加压的氢气呢，储存到车子里面的氢气储存槽之后呢，氢气从里面释放出来之后，到车子前方的这个燃料电池里面呢，它会做一些反向电解的反应，阳极跟阴极呢，就是会做一个氧化的反应，所以它的氢气呢会分解，带正离子这个氢气呢会流向到阴极，会从中间电解质流过去。那另外呢，它的负离子呢，就是说电子的部分呢，会因为这样子的一个电压差呢，所产生的这个电流呢，就可以提供车辆的电动马达进行动力的一个驱动。在经过氧化的反应之后呢，这个电子会在阴极这边呢，结合氢气的正离子，加上车外的氧气形成 H2O， 也就是我们俗称的水。所以呢，它环保的地方就在于它最终所排放出来的产物呢，就是水而已，所以算相当的干净。好，那在第二代 Mirai 上面呢，它的全车三个除氢罐加起来的容积呢，大概是142公升左右，但它里面是储存的是加压的氢气哦，重量呢大概是 5.6 公斤左右。那这个 5.6 公斤的氢气呢，它就是可以用来驱动这个燃料电池，然后可以让它的续航里程呢，根据美国 EPA 测试呢，大概是650公里，但其实大概就在这个 range 之间呐。那只是氢燃料电池车的好处就是呢，我加这 5.6 公斤的氢气呢，大概只要5分钟左右，所以它是确实还是比起现行纯电车这样子充电，可能 maybe 还要18分钟、30分钟等等这样一个时间成本来的还是更为降低的。那 Mirai 这一次在第二代车型呢，它其实是从第一代的前置前驱马达的车型呢，变成采用 PNGA 的 GAL 的后置后驱马达氢燃料电动车，所以呢，马达呢其实是置于车辆的后轴上面。那它的后轴上面呢，其实还有另外一颗大概只有 1.2 度电的电池，它其实只是负责用来动力回收的时候呢，会把一些电能回充到这个 1.2 度的电池，所以它在整个驱动上还是直接靠这个燃料电池不断的去供应给这个马达它所需的这个电流，去驱动后驱的电动马达。它的最大输出呢是182匹，然后最大扭力呢是 30.6 公斤米，那它的输出的功率呢大概是134千瓦，所以它其实整个在动力输出上，甚至比我们所熟知的这个 Toyota 的 BZ4X 的201匹呢，其实还小了一点点。那它整个车身的大小部分呢，车长是 4975mm， 它大概比我们这次最新上市的 Crown Crossover 呢大概少了 5mm。 它的车宽比较宽哦，因为它要容纳全车三个除氢罐，所以它的车身会宽一点点，它的中间的走道呢会保留给做这个除氢罐的这个设置，所以呢车身比较宽，来到1880mm， 所以大概比 Crown 大概宽了4公分，但车高呢它比 Crown Crossover 矮了一点点，所以它其实是一个中大型房车偏大的一个设定。就我们了解，其实和泰汽车也是希望未来租赁给联华林德的时候呢，他们也会做相关的车型法规的认证，所以接下来这台车可能还是会挂牌上路，但是是只有一辆先租赁给联华林德，他们会在2023年完成在台南树谷的科技园区他们内部工厂厂区的加氢站的设置，然后2024年会做一个试运行，只是之后会如何商转呢，目前还没有一个确切的方案。像联华林德提到说，其实目前国内的包含政府啊，还没有针对氢气燃料车这个部分呢进行相关的补助，所以呢他们还在看后续的一个发展。
针对车辆应用氢燃料的部分呢，过去有两种做法，一种做法就是像 B&W Hydrogen 7这个车子，它是直接把液态氢作为一个燃料，然后放进引擎做一个燃烧，那是一种做法。但这次的氢燃料电池这台车，它等于还是电动车，但是它只是透过氢气去产生电能，然后去让它做一个驱动，这是两种截然不同的方式。那比较有趣的是，我们可以等一下看到后面呢，我们一个背板呢，这次和泰汽车呢公布说，接下来会导入一款叫做 Cateno 的一个大型的氢燃料电池的低底盘巴士。那这个车其实也很快会来台湾哦，它会在第四季的时候就来台湾。或许呢，我们有机会就会在年底看到这样一个氢燃料低底盘巴士在国内运行的一个盛况。那接下来呢，包含像是纯电动车、氢燃料电动车这些新能源车的这个市场越来越蓬勃，我们会看到更多的这样的一个产品导入到台湾，只是最后的变化会如何呢？我觉得可以值得我们后续来做观察。好，我是余卡张旭，我们下次再会咯，拜拜。